过去小学跟国中呢也都是在台东来就读。哇，结果这个球呢是近身的一个触身球，也使得中野准一呢在一局的上半呢就获得了一个触身球上垒的机会。我内角球的对决还是要小心，控球还是要更准一点，一不小心哦，这个触身球让打者能够有机会上垒，对球队来讲在守备这一方哦是很大的伤害。